Hello， 新浪时尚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龚俊。感受不一样的氛围，之前都是在社交媒体上或者是电视上看到戛纳的报道啊，也很向往。然后呢，第一次近距离感受，来之前还有点紧张，但是走红毯我真的一点不紧张，不知道为什么。感受不一样的氛围吧，来学习吧。我这件服装呢是来自这个华裔设计师 Jason Wu Collection 的特别定制，它这个上面有非常多的咱们中式的元素啊，琵琶扣、流苏，还有一些这个刺绣，最主要的是上面有一些花卉啊，菊花，以菊花为主，它菊花呢主要是代表的是高洁啊，高洁的贵公子的这么一个形象，很用心，全是手工制作的。今天下午我跟杰森吴老师这个视频了啊，跟他聊的还很开心，非常荣幸啊，第一次做这个男装的特别设计啊，然后给到了我，谢谢。现代戏呢，我觉得首先得符合角色，看角色是什么样的，然后去贴合他。然后之前也演过消防员，消防员呢可能就比得接近生活一点。那演的徐思啊，我要逆风去呢，可能就是一个商战精英啊，他穿的可能也需要，有时候需要去见不同的人嘛，然后穿的衣服也不一样，见不同的人，披不同的皮，这是剧里面的这个台词啊。他见，比如说要去收购这家鞋厂，他可能穿的就是鞋厂的服装；那可能要去见老大啊，投资者，可能就穿的西装笔挺的，人模人样的。对，不一样的角色我都想去体验，可能反派啊、小市井啊、有烟火气的角色啊，不同类型的都想感受一下。欧莱雅的产品啊，真的很好用，安瓶面膜、角银管防晒啊，自己在用，说真的。然后还有就是这个大金瓶的洗护套装，每一款产品就是性价比都很高，然后也很好用。我觉得穿衣最好看的要素，首先得适合自己，自己要喜欢这个风格。要是你觉得自己穿上去别扭，那可能我觉得展现出来也不会好看。